Hello，大家好。那我们今天来讲一下怎么固定面板哦。那因为我们这个面板其实有的时候会这样子不小心移来移去，像这样子缩放不小心缩放嘛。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固定它呢？我们到视窗这边有个面板 DOCK Dock，好，这边就有个固定面板的宽度、高度，还有固定面板配置。哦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小设定哦，比方说，像是如果我选择了固定面板宽度，按一下，那我就再也没办法去移动它的宽度了，像这样子。好，那有时候我们会希望就是这个上下也不要移动，那我们就固定高度，像这样子，那它这样就移动不了了。好，那你也可以怎么样固定面板配置？好，那我把上面的这两个关掉。好，那固定面板配置呢，它就是没办法去移动这些分页，这些分页就再也移动不了，但是它还是可以去做这个宽度的移动。如果你很担心说，有人用你的电脑，然后把你的这些工具移来移去，你就是要这样子的方式把它锁定就好了。哦，但正常情况下应该不太有这种情况发生，可能就是在平板的时候操作有机会有这样子的状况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们这支很简单的固定面板的说明。那我们在档案这边的工作区呢，也可以养成一个习惯，就是登记工作区哦，或者是将工作区登记为素材。如果你今天画动画、画漫画、画彩色的插图，都有不同的工作区习惯的话，就可以将工作区登记为素材，像这样子。那它的话示意图就会长这样。那你就可以去把它存到你的这个界面，像这样子，那它就其实会变成一种素材啦。好，那我故意的，假设我把工具属性跟色环拿掉，还有色板也拿掉，像这样子，假设是一个比较干净的画面，然后把工作区登记为素材。好，那当我现在是这个画面画完了，那我想要换下一个模式的时候，我就去把我原本旧的这个，就是04031这个，直接这样拖进来，它就会显示工作区的读取设定。好，那我们就按 OK， 像这样子。它就会把你的面板把它返回哦。你在拖进来的时候，它其实会你说像快捷键啊、命令列的布局啊等这些设定要不要一起读取哦？比方说像有一些捷径设定啊，一些设定，如果你不希望被覆盖的话，这边就不要打勾哦。那它在动的时候，其实会稍微的有点点会卡一下，但基本上很快。好，那这就是这次跟面板有关的一些小小的分享啦，谢谢大家。